张侍郎到。站好了，别动。且慢，住手！把人放开！光天化日之下还要抢人呐？怎么算是抢人呢？本宫差人请他来做客罢了。英王殿下，他既然是做客，就应当随意进出啊。这个郎君很显然不想再做客了。一点私事，竟然惊动了张侍郎。不知张侍郎跟韩郎什么关系？殿下言重了，本官奉旨慰问大阁领夫妇，恰逢遇到大阁领夫人言说此事。太皇太后一向看重殿下，本官此举也是为了殿下着想，还望殿下能够三思。既然张侍郎已经开口了，本宫也不便强留人做客。本官先告退了。沈夫人，本宫上次已经言明，你保得了姓韩的一时，你保得了他一世吗？大阁领，有人来报，说锦绣坊废墟中突然出现了多块额状宝玉，还有旧人现身，十分诡异。走，去锦绣坊。撤！是锦绣坊的孔掌柜，孔掌柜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是人是鬼啊？难不成人死真能复生？刚才你也看到了，难不成真的是灵魂作怪？我从不相信这个世上有鬼神，若有的话，也是有人暗中捣鬼。我们仔细探查，定能找到线索。我找到了！神迹显灵出宝玉，这额状玉必是神玉啊！肯定还有，确定还有，快找啊！我找到了，神奇！你有没有？我有找到有，这还有，找不到了，这有没有？我总觉得这个案子的背后有两双大手，一双大手想要将锦绣方案低调抹去，而另一双在借势搅弄风云。额状玉方主显灵，死而复生，这一切离奇之事像是约好了一般，在这个月集体爆出。能在皇城搅弄起如此风云，绝不是一个凶杀官犯或者普通术士所能办到的，一定有大人物藏身其后。只是我始终想不通，这个大人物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造神。造神？现在这个案子的情况已经不是你一个人所能控制的了，案中还有案子，还与朝堂纷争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那凶手造神为的又是什么呢？你有什么想法？我现在唯一的想法，也是给你唯一的建议，收手，别再查了，不要引火烧身。无趣，我还以为你有什么真知灼见呢。案子我必须要查下去。幼稚至极，不要随随便便让自己涉险。你算是在关心我吗？你说呢？无论如何，你现在顶着的是大阁令夫人的名头，安分些，不要让自己卷入其中为好。我还是觉得你在关心我。
你不让我去，我还非要查个明明白白的。夫人，我和陆锤锤约了去城南的绸缎坊，听说进了一批新的布料，有什么茜草红、劲草黄、真狐黑、槐米黄，扎染的可好看了。我去晚了就怕抢不到了。哎，你要不先回去吧，别吵着大革领了，他昨晚上没有休息好，让他再睡会儿。哦，快去吧，快去吧。夫人这么早，这是要去哪里啊？我和陆锤锤约了在城南的一家绸缎坊去看一批新的布料，有什么茜草红、劲草黄、真狐黑、槐米黄，扎染的可好看了。去晚了我就怕抢不到了。我还要去城南的一家绸缎坊，听说来了一批新的布料，有什么茜草黄、劲草黄、真狐黑、槐米黄，扎染的可好看了。去晚了我就怕抢不到了。你在说什么？啊，要吃糖饼吗？我刚做的，正准备给大革领送去。不对，是编的谎话。什么？沈夫人这一大清早就风风火火的出门，怕是有什么急事吧？我见大革领这几日早膳都没什么胃口，于是就做了些糖饼，你们也尝尝看吧。景林，大革领，去看好严杏，以他的性子，肯定是不会听我的。是。整个案子梳理中遗漏了一个人，发现陈氏尸体的目击证人，除了陈守杰，还有一个人亲自下厨做了水盆羊肉和熏鸡，还烤了胡饼和碧螺，还赏了老农一碗酒吃呢。这夫人对我们多好，那晚亲自下厨做了水盆羊肉和熏鸡，还烤了胡饼和碧螺。陈守杰的那个家奴，他的证言竟同官员找他询问时记录的一模一样，两遍证言甚至一字不差，恐怕是他早就背好了该怎么说。陈守杰，你家老农在哪？我。什么火啊？是你。那日陈夫人遇害，你到底看到了什么？为什么要伪造口供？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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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名胜观，游戏二手。
请问，您刚才看见有人进来了吗？请问，救命啊！救命！死而复生，死而复生，死而……你不能死！你还没告诉我凶手是谁呢！你不能死！你是何人？你又是什么人？为何杀人？人不是我杀的，我亲眼所见，你还想狡辩？人真的不是我杀的，来人！人不是我杀的，我只是……住手！参见汝宁长公主。汝宁长公主，明圣观，怪不得这么耳熟。锦绣坊一案，受牵连的汝宁长公主就在明圣观犯死。徐大哥，哎，怎么，是不想要脑袋了，还是不想要手了？我怎么这么蠢，被人设计还掉进了圈套，我真是太蠢了。怎么了？这粉末应该是我在明圣观里面沾上的，看上去好像就是锦绣坊周围可疑的粉末。我得冷静想想，这其中必有什么关联，肯定还有什么是我遗漏的。别着急，现在外面可是有人比你还着急呢。我一路追随，但我的马到了陈守节府外，似乎受到了什么惊吓。等我到了明圣观那边以后，汝宁长公主那边已经……你确定陈府出来之后，言性状态就不对？是的，我喊了夫人数遍，她都没有什么反应，就像着了魔一样，追着什么东西一直跑。我不管是谁，敢把主意打到我的人身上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可是夫人是被汝宁长公主抓进去的，这事恐怕没有那么简单。有规矩，你不能进去。严杏怎么可能杀人呢？你真的不能进去。严杏怎么样了？没事，刚刚还吃2个馒头。对了，他叮嘱，先不要把这件事情告诉他家里人。严杏到底是被什么人给算计了呢？你们可一定要查清楚啊！我们也相信严杏他不会杀人的，但是抓他来的人是汝宁长公主，这件事情怕是没有那么容易查起。有什么不容易的？人证物证俱在，杀人偿命，乃是天经地义的。你，来大人，不知深夜来到刑部大牢，所谓何事？明圣观一事牵扯皇室长公主，太皇太后要提审凶手严杏。还等什么？
提人。是。且慢。沈大阁领，这是什么意思？难道要包庇夫人，阻拦审讯，徇私枉法不成？御茶司夜闯刑部大楼，是圣意吗？还是忽恩恃宠，视法条为无物？御茶司向来为太皇太后尽责。沈大阁领这话，可是深闻桥底了。今日之事，我唯有亲力亲为，才能不负太皇太后一职所托。此事本阁领自会查清。来中丞，回吧。看好此处，有人敢靠近，视为劫狱，杀无赦。是。想不到，沈大阁领竟如此笃信沈夫人不是凶手，就是不知，明日太皇太后知晓此事，是会被你们的夫妻情深所打动，还是会命我来明正典刑？一夜，还请沈大阁领好好把握这一夜的温存。走，明日再来。长乐曲由特仑苏冠名播出，不是所有牛奶都叫特仑苏。哎呀，你这三更半夜的干什么？无需多言，跟我什么事不能明天再说。哎呦，大阁领，景林，当时你是亲眼看见严姓从陈府出来之后，像是追着某人，一路骑马追着城西林中。是。严姓说，他是发现了陈家家奴伪造供词，心生疑惑，便去了陈府，发现他竟然试图潜逃，便一路追着了明胜观。没错，严姓是这么说的。那便不对了。哪里不对？景林，抬脚。原来是这样。城西林中多泥泞，如果是快马飞驰的话，裤脚不可能这么干净。我应该是追随夫人到明胜观的路上弄脏了鞋，可是陈家老奴的鞋底一尘不染，那尸体又怎么会出现在明胜观？这个味道，难道是？明胜观一案，疑点颇多，明日之前，任何人不得提审一番。可要是若严姓在牢中少了一根头发，我唯你是问。大阁领，我们接下来该去哪儿查？错误发生的源头。
这粉末和之前锦绣坊出现的很像，难道夫人是在这儿就中了圈套？这里原本放了什么？大哥领，这里似乎没有翻找和打斗过的痕迹。这么多血，看来这儿就是凶手行凶的现场了。那死者后来怎么就到了名胜观？是个箱子。大哥领，这是贤王昨夜的行踪。果然，您派人暗中观察贤王的事，要是让他们知道，恐怕会……救人要紧，看来我得亲自会会这个汝宁长公主了。内卫府大阁领沈度见过汝宁长公主。沈大阁领是享负盛名的白无常，今日到此是要拿谁呀？殿下误会了，今日沈某是有事相求。大阁领说笑了，我已不是公主，只是一介布衣。大阁领有何事求我呀？请回吧。还请殿下务必听下我的请求。如果是朝内之事，早已和我没有关系，你也不必说了。是沈某的家事。家事？昨日我夫人被人所害，误闯名胜观，身陷囹圄，还望殿下网开一面。你居然会为了你的夫人来求我？这和传闻中的白无常是大相径庭呀！你是想让我放了你的夫人？我是想让殿下给我真相。什么意思？难道是我污蔑了你的夫人吗？殿下自然不会有意污蔑，但若是要保护某个人，可就会隐藏部分信息了。一派胡言！我累了，你请回吧。案发时，名胜观中当真只有殿下，没有外人来此。太皇太后禁足殿下，若知贤王私会，不知会有何感想啊？你威胁我？沈某只是想要真相。他不过是看着他的姑母孑然一身，孤苦无依，拿些物件来探望，喝盏茶而已，从无妄论国政，并无半点图谋。这是亲戚之间的礼尚往来，就这么难？贤王看重亲情，但外面的人可不一定会这么想。有时候，一句话就可以让一个人枉死。还请殿下告知实情，还我夫人清白。打开吧。
我的确未亲眼见到你夫人杀人。我闻声赶来时，大殿里只剩下她和那具尸体。我不想让别人知道贤王来过，便让他们先行从后门离开了。后来在检查后门时，的确发现了破坏入侵的痕迹。在贤王带来的一堆物件中，我发现了这个箱子，但并不知道它从何而来。多谢殿下肯说出实情。今日沈某多有得罪。大阁领好自为之吧。如贤王有半点差池，我定将你监看皇室一事告知太皇太后。殿下以为沈某有这么大胆，敢自作主张？但愿今后多一些清静的日子吧。殿下不想知道当年锦绣方案的真相吗？知道真相又能如何？死去的人再也回不来了。逝者已逝，已得安息，只不过是安慰活人的一句话罢了。那个案子究竟如何？当年无人敢查，今日又能怎样？沈都今日许诺，会将当年之事一查到底，还殿下一个真相。好，那我就等你的真相。贤王殿下，这明圣观乃是是非之地，若让太皇太后知道你去过那里，必定会给你一个结党营私、谋逆不轨的罪名啊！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当年姑母就是因为一件衣裳，竟引发了锦绣坊的血案。贤王慎言，慎言呐！你刚做了件赈灾之举，让太皇太后心悦，切不可再犯一些让太皇太后不满之举啊！不禁细行，因小失大呀！沈度早已知晓此事，却未上报，心思够深的。眼看天都已经亮了，沈大阁领怎么还不回来？差不多了，敌人。还真是头倔驴啊！我记得当年你可是栽在沈度手里的，现在倒听起他的话了。太皇太后手谕，令莱中城4时提审，时辰未到，不得提人。哼！一良人，胆敢阻拦御茶司办事，我倒要看看你的头到底有多硬。莱中城好威风啊，但似乎心急了点吧？替太皇太后办事，自当竭尽全力才是。太皇太后手谕：明圣观一案疑点颇多，现转由内卫府全权负责，彻查到底。
沈大阁领，兵贵神速啊！撤！哎呀，怎么还不出来啊？保佑保佑，快出来啊！哎呦，柳娘，你总算出来了，你都快担心死我了。来来来，走走走啊！不过你能平安无事出来就好。哎呦，你呀你呀，查什么案子，把自己都给查进去了。不过你能平安无事出来就好。你知不知道，我一听说你杀了人被抓了，我都快担心死了。赶紧多扫扫，去会钱，再转一圈，再转一圈。我福大命大，这不是案子查清了，我就被放出来了吗？要不是人家沈大阁领去找汝宁长公主说清了情况，又把明圣观后门外陵中陷害你的人搬运尸体的箱子给找到了，你以为你能这么轻松就出来啊？他去找了长公主。啊？哎，你刚说什么？搬运尸体的箱子被扔进了陵中？不对啊。什么不对啊？你肯定是被吓坏了吧？没事了啊。哦，对了，那个徐大哥还有江郎行他们去追查新的线索去了。我听说那个死的陈家老奴，趁着陈守节糊涂的时候，一直盗取陈家资产，后来被陈夫人发现了，这才卖主不知道勾结了外面什么人，下了个死手。可惜死无对证了。严杏。大阁领，你是来接六娘回府的吗？回什么府？我现在干劲十足，要去查案，给自己洗清冤屈呢。哎，你干什么？从现在起，不许查这个案子了。都已经查到这个份上了，你让我退出，我能撇得清吗？还有，那个陈家老奴的尸体应该就在刑部，我必须要从他身上找到线索。我说不能查就是不能查。真凶利用陈家老奴引我到明圣观，明显就是想引我去怀疑汝宁长公主。汝宁长公主多年未出明圣观，是什么人，连她也想拖下水？够了！是因为可能与皇室有关，你才要我放弃追查的吗？此事交给我，我会处理好的。我只想还案件一个真相。既然你沈大阁领畏首畏尾，畏惧权贵，那好，这个案子我自己查。你沈都沈大阁领就尽管走你的阳关大道就好。原来你是这么想我的。你不是一直很怕被人连累吗？那我现在就和离，到时候免得你写一份认罪自白书。六娘，这该怎么办呀？哎，你去哪儿啊？也是。哎，沈都之前查看过尸体，他的鞋底没有沾上林中泥土，是死了之后才被人送到明圣观的。怎么，有发现？你们来闻。这个味道是延缓尸体腐烂用的。早在我到陈守节府上的时候，他就已经死了。后来发生的事情，虽然是我亲眼所见，但我也不能确定就是事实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见到的都是幻想？那是什么东西，或者是什么一种药物，能够如此操控人心啊？世间之大，万物之奇，只能说远在我们掌握之外。还有，我更担心的是，这个家奴所用的延迟尸体死亡时间的手段，同当初唐大夫人所用的一样。
你相信这世间会有起死回生之术吗？你是在担心陈火娥会跟人们说的那样做到死而复生？是。我不信，所以我一定要找到真相。所以你就和夫君吵架，离家出走了？哎呀，我就是怕，如果以后没有白无常罩着，你被人欺负怎么办？我怕什么？我不还有你们呢吗？你要是回家被你娘知道，肯定得骂你一顿。放心吧，我早就想要去哪儿了。这里可放着刑部历年来大小各种文案卷宗，我就不信找不出些线索。严书吏，季大人，怎么这么晚来史册库？哦，季大人，我想找找看锦绣坊案件时间前后的所有记载。你掌管史册库多年，知道在哪边吗？锦绣坊有些年头了，或许在那边，你可以看看。多谢。这个味道在哪里闻到过？严书吏，小心火烛。多谢，我会小心谨慎的。你不是一直很怕被人连累吗？那你我现在就和离，到时候免得你写一份认罪自白书。娘，橘子，墙外的橘子树的树枝刚好落入园中，我知道娘喜欢橘子，特意摘了来。我让你写的东西，你写了吗？我不会写，我也不能写。我爹一辈子为官坦荡，不曾做出一丝一毫违背沈家祖训的事。父亲是被人陷害的，我怎么能替父亲认了那些莫须有的罪名？住嘴！你是罪极之神，倘若不与沈家划清界限，那你就永无出头之日了。你。可儿子怎可能为自己一人苟活，让父亲遭世人唾骂？与其如此，我宁愿同父亲一样，以死明志。可要是连你都死了，那这冤案可就真的结了。沈度，你难道真的要让他们在九泉之下永无瞑目之日吗？你要是不写那自白书，就从此以后再当无我这个娘了。为了你爹的清白，为了给沈家证明，就算再难再危险，你都要走下去。没睡好吧？喏，让你跟我回家，你非不听，跟我说什么你要去史册库找线索。我看你线索是没找着，倒是给自己找冻着了。别提了，太多了，前前后后那么多，那些人可真能写，芝麻绿豆点的事儿都要记录。你不会真看了一夜吧？反正我也睡不着。我觉得要不你还是先回沈府吧，大不了你就跟人沈大阁领说两句好听的话嘛。凭什么是我？我在就事论事，昨天我可是亲眼目睹了一切的。这次你可能是真的有点误会他了。我误会他什么了？你被抓那天，来罗之很快就到了，还好沈大阁领也及时赶到。你能这么快洗脱嫌疑，
也都是因为人家沈大阁领。这才几日，江湖上竟然纷纷杂杂出现了这么多，号称是可以起死回生、长生不死的新兴门派。已经派人去深入调查，只不过多的都是流窜形式，以散布邪说为主，很难捕捉到下一步行踪。火峨门，这个火峨门在诸多门派中可谓是一家独大，而且有传言说，火峨门的核心人物正是起死回生的陈火娥。娘，这快走！没背完呢。六娘，娘，你来这儿干嘛呀？我来给你和你爹祈福啊。哎，你不要什么都信，快走，快离开这儿！马上就显灵了。这是干什么呢？所有人不得无故聚集在此，速速散去！凭什么让我们离开这里？我们又没做错什么。阻止火峨门的人是要遭天谴的，全部给我抓回去！你们这些人就不能当报应的！你们不能当报应的！你们会遭到报应的！哎呀！啊，娘，你去那儿做什么呀？太危险了！嘘，小点声。我这不也是为了你和你爹去祈福吗？好让你们长命百岁，无灾无难。那个都是骗人的，你快把这个扔！使不得，会遭报应的。火峨圣物，神灵的化身，不容侵犯。所有冲撞过的人都会被吊起来绑成鹅状，灼烧惩罚。你这都从哪儿听说的？什么从哪儿啊？路边的孩童都知道，冒犯火峨门，下场就是被烈火焚身。想不到这东西已经蛊惑了这么多人，必须得查个清楚。娘，你要是再去接触这些，才会引来杀身之祸。你听我的，好好在家待着，最近哪儿也别去。我拿走了。不是，你还给我！哎，你个不孝女，给我！哎，小祖宗，那你别冒犯啊，也别冲撞人家。哎呀！好热。遭水了！快遭水了！遭水了！这边，快！快点拿水来！快点拿水来！快点拿水来！快点！这边！刘娘，快遭水了！刘娘。沈都，沈都。
刘娘，愿随你在纸下隐没。醒了。你吸入了不少烟尘，最近注意休息吧。对不起，还有谢谢你救了我。休息吧，少说话。我这人有时候说话口无遮拦的，若是说了什么不中听的，你别在意。知道了。你说，那火会不会是故意放的？是为了毁掉里面的县志和卷宗？或者是你？我？是怕我会查出真相吗？恐怕也再难找出第二个像你胆子这么大的人了。你干什么？这粉是那个时候沾上的，到底是什么？也许只有我师父知道这是什么。小心点儿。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有，我没事。现在知道外面有多危险了。好好休息吧，别到处乱跑。师傅，不过就是喝个茶而已，干嘛非要跑这么远的地方？在这里呀，才能喝到想要喝的味道。不信，你尝尝。哎呦，你这哪是喝茶呀？你这不是一口闷吗你？哎，师傅，这是案发现场的粉末，也曾出现在锦绣坊旧址的附近，但不知是何来头。
别问。有趣，毅然，焚过无痕，这不像一般术士修炼所用的东西，怕不是从外族流入的玩意儿。外族流入？或许在鬼市里，有人会知道这东西的来历。师傅，您这一身本事不在办案，真是太可惜了。我这一身本事啊，都让你学去一大半了。看来啊，我也该放手了。师傅，我到了这个年纪了，我图一番安稳，活一天算一天。哎，活一天赚一天。我能够每天得闲品茗，逍遥自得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他，哎呦，你呀，心急喝不了热茶。办案也是这个道理，凡事急于事功，难免就会被表面上所看到的东西迷惑了。被所见迷惑。对啊，师傅，如今我手中有的证据，总觉得像是故意被喂到嘴边一样。查案不仅是找出真相，更是与未知敌人暗中的一场较量，看谁能更快一步掌控局势。如果说当年锦绣坊一案是为了打压汝宁长公主，破坏太皇太后与长公主及其背后萧家氏族的关系，那这一次幕后之人的目的是什么，还不清楚。莫急，办案跟品茶一样，需要的功夫那可少不了。什么都跟品茶一样，还真让你说对了，夫妻之道亦是如此。师傅，我说案子呢？我也没说别的呀。煮酒论英雄，品茶忆爱情嘛。哎呀，这茶呀是越喝越有滋味。人也一样，日久见人心嘛。好茶，好茶呀！姑娘，等等，过来。不是让你好好在府里休息的吗？吴泰明那个坏老头，他担心你出了什么眉头，不让你过来的。都是因为我。哎，季方明他没有受牵连，被责骂吧？这看守史册库的库都快被烧光了，吴泰明他又不敢对你生气，他呀，可没少被责骂。我还是想想该怎么跟他赔罪吧。哎，对了，我可是听说你在众目睽睽之下被沈大格令给抱出来的。那难道他还能见死不救不成？你呀，就是煮熟的鸭子，这嘴真硬。你呀，就是这什么话都往外说，嘴里没个把门的。你自己看看，你这才回府一日，整个人就容光焕发的了。让我看看，这沈府是有什么小招数，让你的眼睛都变得炯炯有神啦？但你还真别说，我昨晚上回去的时候，一倒下就睡了。难不成是我习惯了有亮光睡觉，适应了沈府通夜灯火？哎，反倒是这儿啊，我就失眠了。行，我说真的。这是救命恩人
为了报答您，我特意准备了有助于您眼睛恢复的菜肴。从今日起，大格岭的食养大补餐可不能断，我会做到你眼睛痊愈为止的。你怎么不动筷啊？难不成沈大格岭还挑食？还是你不想吃？这可都是我的一番心意呢，你别浪费食物了。我先走了啊。夫人急什么？你什么时候有了新的毛病？吃饭还需要别人陪？不是夫人的一番心意吗？看着夫人吃得更香才是。都说了，夫人着什么急？你都这么大个人了，难不成吃饭还需要人家喂食吗？这饭菜果真新意十足。夫人，动筷。以后每日记得陪我一同进食，答应不答应？知人一下，我还有的选吗？知道就好。长乐曲由特仑苏冠名播出，不是所有牛奶都叫特仑苏。怎么了？吃没吃香？哪有？我没有。什么嘛！琴瑟和鸣，羡煞旁人喽。如胶似漆，就是指这样吧？哎呀，就是不知道他们这样能坚持几天。冤有头债有主，不要找我，不要找我，不要找我，不要说我不是我，不要找我，不要找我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要找我，不要找我，不要找我。大哥领，我们赶到时，人就被绑在房檐之上，属下不敢破坏现场，所以等您来了再做定夺。大哥领，陈守杰还没有死，好在派来盯着他的人及时把他给救下。不过他好像受了不小的刺激，此人平时就疯疯癫癫的，现在更是连一句完整的话都说不出来了。这里和芙蓉园当时的场面一样，当时韩世元和三姐也是被人绑着挂在高处，下面燃烧着炭火，可当时燃的是西域杂耍的冷焰。看来如今是真的要杀人了。到底是什么人？不仅要杀害陈守杰，还要用如此残忍的手段。走。
陈夫怎么被烧成这样了？什么人？为什么要躲？景林，这要干什么呀？干嘛？是你？这位是刑部看管史册库的季方明。史册库走水一事，还需要你的供词和牵引。刚刚去往神府的路上，便看到你们匆匆忙忙往这儿来了。大哥领，城东有人被烧死了。什么？被烧死了？是谁？是咱们内卫府的侍卫孙白领。是他。火鹅门知道吗？是那个陈火鹅亲自去惩戒的这个人，知道吗？前几日刑部突然烧起的那场大火，受惩戒之人就是神府夫人呐。神府夫人，人差点烧死，也许是白无常恶事做尽，报应他夫人身上了。夜来风雨声，不动坐如钟。夜宵吃得撑，还得来几盅。拜托你找的那个粉末查清来路了。这东西可是西域的，玄妙得很。我呀，可是花了不少功夫才查清楚的。想多收我银两，没门儿。你这暗号算是白记了，还真好意思空手来。你再不记，也得拿2壶酒来犒劳犒劳我吧。若你承认你就是大名鼎鼎的民间神探潘池，我是可以考虑考虑，请你喝香安城最好喝的桂花酒。我是啊。我要真是的话，难不成你还能多给我加些银两不成？想得美。哎，想想都觉得不错。你也赶紧回吧，这2天鬼市可不太平。大哥领，您让我调查的刑部季方明，我发现他曾给自己写过一份药引。病了。没想到他居然还懂得药理。跟踪几日，发现此人身体的确不太好，似乎是晚期。把这个方子给药房，我倒要看看，他到底患了什么病症。大哥领是怀疑他？刑部史册库那把火，放的实在是太过巧合了。大哥领在忙吧，我就是过来问问他想喝点什么茶。此处无需劳烦，云雀姑娘还是请回吧。是不是锦绣方案查到什么了？姑娘放心，必要时大哥领定会告知于你。查到了，这些粉末是西域独有的一种植物研磨而成的，焚烧后会形成一股独特的味道，能够使闻到的人感到异常的兴奋，甚至是产生幻觉。据说，如果有人在暗中给了暗示的话，闻到的所有人有可能会感受到相同的假象。鬼市里有人贩卖这些粉末？那倒是没有。听闻这种植物虽然在西域地区很常见，但是它离开了特定的土壤就很难存活，所以这种粉末如果想要有很强的致幻效果，就不能存放超过太长时间。难道是有人将此植物偷养在了京城？情报属实。是鬼市我的好友潘池说的，他给的消息不会有错的。你可知道季方明病了？净想着鬼市什么好友，忽略了身边的线索。
这次在陈守节的府邸，他的出现和反应都很奇怪。旁人都是对屋内发生了什么而感兴趣，而他却是对我们看到这些东西的反应而好奇。没错。我还想起来，我曾经在季方明的身上闻到过一种淡淡的味道，当时并未太过在意，现在想来，那种味道有些熟悉，但并不常见。我只在一个地方闻到过，明生观。他还去过明生观？我让锤锤去调查过季方明的底细，顺便打探了一下他这个人的情况。他进入刑部是有人引荐的，你猜那个人是谁？难道是？没错，就是陈守节。除此之外，他这个人的过去很干净，并未查到任何可疑。越是干净，便越是有鬼，其中定是有什么隐情。陈守节过去曾有恩引荐过他，可那日他在案发现场却装作不认识他的样子。陈守节引荐过？我查过他俩，可以说是毫无交集。那就表示，他们二人当中，一定有我们没有查到的，能够将二者关联在一起的人。看来得亲自问问他们了。季大人，给。严书吏，这是……啊，终于不用再看那些没头没尾的记事了。这是找到凶手了？嗯，已经查到了。这些案子都是陈守节做的，他装傻充愣，瞒天过海，其实啊，他都是在自说自话。什么？他认罪了？对啊，我夫君是什么人啊？人人口中的白无常，不出一天，那陈守节就全部都招了。他是装疯卖傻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怎么不可能呢？哎，就是他，当年故意隐藏了锦绣坊案件的关键证据，害那么多人枉死，他被人收买，拿了黄金千两，就埋在了自家院里。那当时都挖了好几个时辰才挖出来。没想到，真没想到，他隐藏的这么深。对，若不是我夫君察觉的话，恐怕我们还被蒙骗着呢。人现在是被关在内卫府吗？嗯，人在刑部大牢呢，明日啊，暗中出刑。暗中出刑，为何？哎呀，大人们的安排。保不齐啊，这个案件的背后另有隐情。若汝宁长公主真是蒙冤被禁足在明圣观，那这锦绣坊就不过是一个用来算计皇族长公主的由头而已。什么？你是说？锦绣坊的10几条人命，只不过是为了……嘘，此话说不得，所以啊，也就不能查了。哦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你到底受何人指使？送锦绣坊10几条人命，还装？今天就送你去死！
冒犯火额之人，必遭火额之刑。季方明，真的是你？你为了引我来，所以故意跟我说那些话。你有很多次可以杀掉陈守杰，可你没有。我们便在猜想，或许凶手想要的并非陈守杰死，而是折磨他。没有人比凶手更希望他是清醒的，这样折磨才会更加痛快。哼，季方明，现在人赃俱获，还有什么想说的？我不是凶手，也不知道自己为何会出现在这里，或许是受了奸人的蛊惑，神志不清才来到此处。沈大阁领沈夫人，这样的事情你们也遇到过，应当可以理解吧？我根本没有要杀陈守杰的理由，是为了锦绣坊的坊主孔仙荣吧？这么多年了，鲜有人敢再提及锦绣坊谋逆案的罪人，没想到竟还有人记得他的名字。你一把火烧了刑部史册库，并非只是为了害我，你想的是烧毁那里的东西，想清除掉有关于你、陈守杰，还有锦绣坊坊主孔仙荣，你们三人早就认识的痕迹。难道就凭这个，严书立便要治在下的罪不成？那你这是承认了？我与仙荣相识较早，我们二人也算颇有缘分，因茶社避雨相识。仙荣出口成章，才华匪浅，我们一见如故，交谈甚欢，很快便成了知己。在我落榜后，他更介绍我认识了陈守杰，得以入了宫门。怎料天有不测风云，锦绣坊蒙冤，孔仙荣一家全家被斩，我就站在人群中，看着他一家惨死，血流成河。你怎么知道孔仙荣就是被冤枉的？这些年来，我翻阅了所有县志，调查了所有刑事卷宗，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终于被我发现了一丝端倪。孔兄待陈守杰为兄弟，可陈守杰却为了一己私欲，辜负了这份信赖。所以，你就杀了他的夫人，还想尽办法来折磨陈守杰。他该死，陈氏该死，陈守杰更该死。城东内卫府孙班领的命案，是你所为吗？他的死活与我何干？那究竟是何人教你假扮陈火娥犯案的？飞蛾扑火，朝生暮死，不入轮回，不死轮回。将季方明押入大牢，听候发落。为锦绣坊蒙冤的百姓报仇，我没错，我没错。陈守杰该死，该死！是今天的饭菜不好吃吗？你怎么不说话？你激怒季方明简直就是胡来。万一有任何差池，哎呀，反正我是让他招供了。果然哈，简单粗暴的土法子，有的时候就是来的好使。剩下的就要看堂堂内卫府大阁里，你该如何当堂审问了。
此事恐怕没那么简单。季方明已经被收押，如果找到证据将其定罪，是不是就可以结案了？如果所有事情都是季方明所为，那么就此结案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但有一件事，确实不对。哪里不对？火门的造神之举，比我们想象中进展的要快。有人故意在季方明想烧死陈守节的同一时间，在城东犯案，可以说是毫无顾忌。火峨门背后之人，难道真是那个死而复生的陈火儿？你的手艺啊，可以说是毫无长进。但是吃久了，也不觉得难以下咽。我的手艺没有长进，大格岭的胃有长量就行了呀。你们抓的那个人是在替锦绣坊复仇。锦绣坊的相关证据是我冒死得来的，审讯的话，我也要跟着一起去。季方明，你杀害陈守节的夫人陈氏，在试图谋害陈守节的时候被当场擒获，前后始末又与何人联手？如实招来。沈大格岭好气势，这些年在刑部，虚张声势我也见惯了，这招对我无用。季方明，事到如今老实交代，不要搞这些没用的啊！在这里不肯说，那带去内卫府，本格岭有的是手段。哟，大格岭这是要屈打成招，严刑逼供啊！来中城来的可真准时啊！就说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我不来，怎能见到沈格岭如此大的官威呀？此案由太皇太后交由内卫府一手审理，本格岭自有分寸，你只管旁听便是，莫要生事，免得治你一个扰乱审理之罪。